方地方。一夜北风景，这句虽粗，不见底下的，这正是会作诗的棋法。凤丫头不识字，不大通，不过是世俗的粗话。嗯，你爱吃，我那还多着呢，我派人给你送来。啊，我还有件事求你呢。你们听听，吃了他们家一点茶，就来使唤人了。宝丫头虽好，可是拿定了主意，不干几事不开口，一问摇头三不知。史湘云，像你假清高，我最讨厌了。枝红叶深，花睡去。夜深，如果改成食粮两个字，就对景了。这句话。傻子，过来尝尝呀！你是个明白人，何必自苦呢？可恨宝姐姐，姐妹间成天说亲道热的，到今天倒丢下我们自己赏月去了。